下一个我们要先教波浪，波浪就一句话就解决了，风引起的，所以风平就会浪静，无风不起浪。所以呢，地科只教一件事，叫做风越大浪越大，没有风就没有浪。所以台风逼近的时候有滔天巨浪，因为风比较强，冬天吹东北季风，风强，所以也会有大浪。这个就是地科教，就只有教这个而已，地科就教这个。所以我说，教完了嘛，风吹了就没了。可是加上理化多一个，有人考过，理化老师有告诉你，波浪不会传递介质，有没有？波浪不会使船只前进，这个算是地理化老师教的。那考试有人考过这件事情，下列哪个可以使船只前进？海流可不可以啊？海流可以啊。风可不可以啊？风也算可以啊。波浪可不可以啊？不行啊，就这样子。OK， 所以就是这样。好，波浪就没有了。下个，然后就告诉你说它会有破浪啊，什么之类。破浪的原因，国中没有仔细教你就算了，反正就是还破浪打过来，会有打击，会使得产生侵蚀作用。那要减少侵蚀怎么办？放重型消波块，前面有提过嘛，我就看看就好了。小事一桩，结束。波浪没有内容。潮汐正式教是在天文的时候正式教，主要内容我们在潮汐的时候教。现在先放影片让你去提示一些东西，然后讲一些重点，让你提示，让你该背的先让你知道。那么都是在天文的时候再仔细教。第一个是康轩的影片。因为受到太阳和月球的引力影响，使得海水水位会产生升与降的变化，我们称为潮汐。海水面上升的过程称为涨潮，当水位涨到最高点时则为满潮。海水面下降的过程称为退潮，当水位退到最低时则为干潮。满潮和干潮之间的水位差，我们称为潮差。台湾各地每天都有两次的满潮和干潮，而潮汐的涨退情况会受到海岸、海底地形以及地球自转的因素影响下而有所变化。这边所跟各位讲的满潮、干潮两次满潮、两次干潮、潮差，我们后面会跟各位再提示一遍，就是你要先让你知道该背该记的事情。下一个中央气象局，它有点吵。记到这个名，先记到这些东西：涨潮、退潮、潮汐、暴潮、潮差、大潮、小潮。周期要教，你要背。延后五十分钟也要背，我以后会解释。说明那个什么大潮小潮，我上课会解释，你就先看一下。
国中不用引潮力解释，只用万有引力解释。我上会简单带一下跟你说明。再跟你讲说潮汐的形成原因，我上会解释。还今天解释大潮小潮，也是要我上会解释。大潮，朔望大潮，朔跟望是大潮，然后小潮是上弦下弦，待会会提示，然后以后会解释，然后你要记下来。就是叫爆，就是惨叫声爆潮，就是台风来的时候会使潮水升得特高。OK。这一面所的内容，我以后上课都会解释，然后一些重点，当我会提示你，叫你先把它背下来，就是跟各位先简单的看一下潮汐的影片 ，OK。